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本周的狂新。本次的只因梅林虚拟歌手发表会，在两年前，我们举办了一次只因梅林的声音库黑客松，以人工作业的方式，召集了10位伙伴，分工完成的日语连续音部分的声音标记。但是华语的部分，由于声音数量的庞大，我们采用了自动机器学习的方式，来进行初步的声音库标记点判断。之后采用了滚动修正的方式，人工逐步改善自动标记的错误，修正标记的精准度。所以在去年 COSCAP 的闪电秀中，只因梅林进行了首次的华语新歌发表会。而今天，除了我们将试出被他版的乌他舞声音库之外，我们同时发表只因梅林的华语语音库。原本虚拟歌手的声音库完全采用平声录制，而语音需要有四声等等的不同声调。目前是则采用预录的方式，以合成软体产生所有的声调，提供给 GCIN 输入法的声音库，已经在昌桌的协助下打包上传至 Debian 官方套件库中。而待会儿要展示的是 VH4B科的语音转换效果。首先请小梅和大家打声招呼。大家好，我是小梅。大家好，大概后他打后是这副奇迹副私家副小梅还是继续唱歌吧，剩下的时间是由小梅所带来的牵手。我头不要打破永远的梦中的世界，牵手牵手牵手，体温自己的小说，牵手牵手，我的热情任你不休，牵手牵手，但愿的不足皆压迫，牵手牵手，是在地有苦，接受接受，体温自己按照说，接受接受，我的热情任你不休，接受